近年来降雨水库有效入水，根据水利局统计，台地区三座水库有588万吨，加上再生水、地下水等各项水源的开发，预估会当大幅度减轻供水压力。对此，市长吴伟霆在防疫记者会中宣布，6月1号开始解除加油站甲洗车业者停水的规定。疫情加零，水情不加零。那因为这几天山区的降雨，目前为止我们南化水库跟曾文水库集水区大概降雨蓄水量会增加1000万吨，也就是增加这1000万吨。那当然是对于紧绷的水情是不无小补。那疫情也就是因为这样，我们会针对现在停止这个营业的这个洗车业，我们会即日从明天开始会宣布就是恢复营业。那这个千峰的水表我们会把它移除。那谢谢各位共体时间来对于我们紧绷的水情所做的一个牺牲。市长伟霆进一步感谢加油站甲洗车业者伫水情困难时共度难关，同时嘛呼吁这波落雨互淡水情有小可疏解，但嘛也未完全解除旱灾，所以请市民持续省水，避免无必要的水资源浪费。对此，经发局长嘛表示，对着洗车业者停水期间，已经主动请财税局减免房屋税，以及参与劳工充电再出发的训练，作为停止洗车的配套。但新闻军及何乔邦采访报道。